赛亚书34章到39章。那我们看这段经文的时候，我们就要先开始思考一个名词，就是所谓的主耶和华的日子。因为这一段经文有提到这个重要的一个名词，主耶和华的日子的重点是神对全世界的邪恶他最后会惩罚的时间，就是说针对恶人所加诸义人的迫害，那个神一定会惩罚。那所以他有个日子，那这个日子过后，义人就能够进入神永远的国度里面。在旧约圣经里面讲到主耶和华的日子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观念，就是说恶人一定会受到惩罚。那为何这个审判的时刻也被称为报仇的时刻呢？你如果看34章第8节或35章第4节，他这里这么说，34章第8节，因耶和华有报仇之日，为锡安的争辩有报应之年。然后第35章第4节，这里这么说，对胆怯的人说，你们要刚强，不要惧怕，看啊，你们的神必来报仇，必来施行极大的报应，他必来拯救你们。所以其实有一件很令人惊奇的事情，就是在34章第8节，这个报应这个字，在希伯来的原文是用平安这个字的复数来形容。为什么呢？因为平安的核心是完全完整的意思。换一句话来说，只有因着神最后的审判，恶人所应当得到的报应来临了以后，也只有靠着神公义的愤怒才能解决这件事情。换句话说，当恶人受到他该受的惩罚，他该受的报应的时候，账才总算可以算清了，所以义人才终于可以以欢乐的进入神的国度。所以当这件事情做到以后，一切就完全的完整。所以为什么我们常常在讲到这个主耶和华的日子的时候，围绕着报仇这个字的前后经文都常常有喜乐和拯救的意思。你如果看以赛亚书35章第1节到第3节，旷野和干旱之地必然欢喜，沙漠也必快乐，又像玫瑰开花，必开花繁盛，乐上加乐，而且欢呼。黎巴嫩的荣耀，并加密与沙伦的华美，必赐给他。人必看见耶和华的荣耀，我们神的华美。你们要使软弱的手坚壮，无力的膝稳固。还有你看以赛亚书35章第5节到第10节，那时瞎子的眼必睁开，聋子的耳必开通，那时瘸子必跳跃向路，哑巴的舌头必能歌唱，在旷野必有水发出，在沙漠必有河涌流。发光的沙要变为水池，干渴之地要变为泉源，在野狗躺卧之处必有青草、芦苇和蒲草，在那里必有一条大道称为圣路，污秽人不得经过，必专为赎民行走，行路的人虽愚昧也不致失迷。在那里必没有狮子，猛兽也不登这路，在那里都遇不见，只有赎民在那里行走。并且耶和华救赎的民必归回，歌唱来到锡安，永乐必归到他们的头上，他们必得着欢喜快乐，忧愁叹息尽都逃避。你发觉在神报仇的日子的前后都环绕着喜乐和拯救的信息。那我们如果去回头去看30章23到33节，我们也发觉他那里面同时出现了审判和对国度的盼望的这两个主题。所以这段经文里面除了34章第6节，耶和华的刀满了血，用脂油和羊羔、公山羊的血，并公绵羊腰子的脂油滋润的，因为耶和华在波斯拉有献祭的事，在以东地大行杀戮。其他有关以东是神所愤怒的焦点，还有其他的许多的经文，像你在以赛亚书63章第1节，还有俄巴底亚整本书，那耶利米的49章13到3节和22节，还有以西结书35章，还有耶利米哀歌4章21节，还有诗篇137篇7节。那我们也许不太清楚为什么神对以东是有特别的愤怒，
我想可能只有神自己才知道。而且以东这个民族是全世界所有的民族和国家中最想要摧毁神的子民的一个民族，因为神的子民以色列是雅各的后裔，而以东是以扫的后裔，而以扫跟雅各本来是双胞兄弟，那过去以前是这样，但是今天在耶和华日子，最终的耶和华的日子还没来到以前，他会继续的在我们的世代发生。所以很明显的，我们最近的新闻你可以看到那个所谓的圣战组织啊，或是哈马斯这几个集团，他们一定要置以色列于死地。那虽然这些人是信奉回教的，并不表示大部分的回教徒，包括多数的阿拉伯人，并不属于这两个集团。所以我们就知道说，在圣经里面对以东有特别的不同的记载，不同的描述，不同的咒诅。那同样的，在圣经里面也有许多有关主耶和华的日子的经文。你如果看以赛亚书13:6-13，63:1-6，或是你看约珥书的整本，特别是在约珥书3:12-17，还有西番雅整本书，特别是在1:14-16，还有3:8，还有在马太福音24:29，路加福音21:25-26，帖撒罗尼迦后书2:2，彼得后书3:10-13，启示录6:12-17，这些都讲到主耶和华的日子的经文。那什么是主耶和华的日子呢？就是耶和华报仇之日。那我们如果看这经文的话，我们看34，就讲到这个恶人遭天诛的日子。35，我们就可以看到说义人得到解脱的日子。我们来看到这以赛亚书的前半部的最高潮就在这里。从以赛亚之后的2700年的今天的角度来看，这个高潮更是令人敬畏。我们不仅看到了亚述，也看到了巴比伦、希腊、罗马帝国，到中世纪的欧洲，甚至和在最近的二次大战那时候德国的集中营，在阿斯维茨的集中营中，犹太人所受的迫害的时候，好几百万加仑的犹太人的血在呼喊说还有我一个公道。我们相信有一天这个日子，主耶和华报仇的日子一定会来到。所以你如果看34:8，我们当时所读过的经文，他说因耶和华有报仇之日，为锡安的争辩有报应之年。还有刚刚我们读到35:4也讲到这个。我们记得24:4的里面讲到那个虚荒的博览会结束的时候，我们那时提到说圣经有3处讲到神审判的经文，这3段经文专门注重在神可怕的愤怒。我们知道24是其中的一章，第二段就是34，这是其中的第二段。那35是接续34这个主题继续发展下去的。那第3段是在以赛亚书63:1-6，这3段的经文是在以赛亚书里面讲到神愤怒的经文，描写的最淋漓尽致的经文。而且很显然的，在使徒行传17:31那里这么说，他说因为他已经定了日子，要借着他所设立的人按公义审判天下，并且叫他从死里复活，给万人做可信的凭据。这个经文里面保罗心里所想的这个日子，就是指这个主耶和华的日子。但是他那时还不知道这个日子还是很远，还不是说他马上就会来到的。那我们应该怎么样来看这几章呢？我们不能以一个学术性的很冷淡的态度来看他只是为了得到一些知识而已。你需要把你的心放进去，你需要先慢慢的把第34:1-10把它读一遍，然后揣摩每一个字的意思。他这里这么说：列国啊，要近前来听，众民啊，要侧耳而听，地和其上所充满的，世界和其中一切所出的，都应当听，因为耶和华向万国发愤怒，向他们的全军发烈怒，将他们灭尽，交出他们受杀戮，被杀的必然抛弃，尸首臭气上腾，诸山被他们的血融化，天上的万象都要消没，天被卷起好像书卷，其上的万象要残败，像葡萄树的叶子残败，又像无花果树的叶子残败一样，因为我的刀在天上已经喝足，这刀必临到以东和我所咒诅的民，要施行审判。耶和华的刀满了血，用脂油和羊羔、公山羊的血、
并供绵羊腰子的脂油滋润的，因为耶和华在波斯拉有献祭的事，在以东地大行杀戮，野牛、牛犊和公牛要一同下来，他们的地喝醉了血，他们的尘土因脂油肥润，因耶和华有报仇之日，为西安的争辩有报应之年。以东的河水要变为石油，尘埃要变为硫磺，地土成为烧着的石油，昼夜总不熄灭，烟气永远上腾，地世世代代成为荒废，永永远远无人经过。然后你读完这些以后，你很快的速度去阅读启示录第六章十二节，他这里这么说：揭开第六印的时候，我又看见地大震动，日头变黑像毛布，满夜变红像血，天上的星辰堕落一地，如同无花果树被大风摇动，落下未熟的果子一样，天就挪移，好像书卷被卷起来，山岭海岛都被挪移离开本位，地上的君王、臣宰、将军、富户、壮士和一切为奴的自主的都藏在山洞和岩石穴里，向山和岩石说：倒在我们身上吧，把我们藏起来，躲避作宝座者的面目和羔羊的愤怒，因为他们愤怒的大日到了，谁能站立得住？当你读完这段经文以后，你再很快的速度去读启示录第八章、第九章、第十六章和第十九章以后，你就会发觉读完这种心里的恐惧战兢。假如你还没有办法感受到主耶和华的日子那种神要报仇日子那种光景的时候，那表示你还没有真正看清楚这所谓神的震怒是什么样子。然后我们读完这些以后，就再去看一些很显明的对比。我们去阅读一下这以赛亚他那个朝思暮想的梦境，他认为那个将来主的日子来了以后的情形。你如果去读以赛亚书第一章二十六节：我也必复还你的审判官像起初一样，复还你的谋士像起先一样，然后你必称为公义之城、忠信之义。以赛亚书二章一到五节：亚摩斯的儿子以赛亚得默示，论到犹大和耶路撒冷。幕后的日子，耶和华殿的山必坚立，超乎诸山，高举过于万岭，万民都要流归这山，必有许多国的民前往，说：来吧，我们登耶和华的山，登雅各神的殿，主必将他的道教训我们，我们也要行他的路，因为训诲必出于西安，耶和华的言语必出于耶路撒冷。他必在列国中施行审判，为许多国民断定是非，他们要将刀打成犁头，把枪打成镰刀，这国不举刀攻击那国，他们也不再学习战事。雅各家啊，来吧，我们在耶和华的光明中行走。以赛亚书四章二到六节：到那日，耶和华发生的苗必华美尊荣，地的出产必为以色列逃脱的人显为荣华茂盛。主以公义的灵和焚烧的灵将西安女子的污秽洗去，又将耶路撒冷中杀人的血除尽。那时剩在西安留在耶路撒冷的，就是一切住在耶路撒冷在生命册上记名的，必称为圣。耶和华也必在西安全山并各会众以上，使白日有烟云，黑夜有火焰的光，因为在全荣耀之上必有遮蔽，必有亭子，白日可以得荫避暑，也可以作为藏身之处，躲避狂风暴雨。以赛亚书十二章一到六节：到那日，你必说：耶和华啊，我要称谢你，因为你虽然向我发怒，你的怒气却已转消，你又安慰了我。看哪，神是我的拯救，我要倚靠他，并不惧怕，因为主耶和华是我的力量，是我的诗歌，他也成了我的拯救。所以你们必从救恩的泉源欢然取水，在那日你们要说：当称谢耶和华，求告他的名，将他所行的传扬在万民中，提说他的名已被尊崇。你们要向耶和华唱歌，因他所行的甚是美好，但愿这事普传天下，
西安的居民呐，当扬声欢呼，因为在你们中间的以色列圣者乃为至大。还有以赛亚书24:14-15中隐约的歌声，这些人要高声欢呼，他们为耶和华的威严从海那里扬起声来。因此你们要在东方荣耀耶和华，在众海岛荣耀耶和华以色列神的名。那你就会感觉一个非常强烈的对比。那同样的，你也可以看到在以赛亚书25:6-9，在这山上，万军之耶和华必为万民用肥甘设摆筵席，用陈酒和满髓的肥甘并澄清的陈酒设摆筵席。他又必在这山上除灭遮盖万民之物和遮蔽万国蒙脸的帕子。他已经吞灭死亡，直到永远。主耶和华必擦去个人脸上的眼泪，又除掉普天下他百姓的羞辱，因为这是耶和华说的。到那日，人必说，看哪，这是我们的神，我们素来等候他，他必拯救我们。这是耶和华，我们素来等候他，我们必因他的救恩欢喜快乐。以赛亚书26:1-4，当那日，在犹大地人必唱这歌说，我们有坚固的城，耶和华要将救恩定为城墙，为外郭，敞开城门，使守信的义民得以进入。艰辛倚赖你的，你必保守他十分平安，因为他倚靠你。你们当倚靠耶和华直到永远，因为耶和华是永久的磐石。还有以赛亚书27:2-6，那些较清晰的歌声。当那日，有初酒的葡萄园，你们要指着园唱歌说，我耶和华是看守葡萄园的，我必时刻浇灌，昼夜看守，免得有人损害。我心中不存愤怒，唯愿荆棘及藜与我交战，我就勇往直前，把它一同焚烧。不然，让它持住我的能力，使它与我和好，愿它与我和好。将来雅各要扎根，以色列要发芽开花，他们的果实必充满世界。然后继续看下去，你如果再看一些经文的话，你去看在以赛亚书其他地方记载的，好像不是像真的那样 的希望。在以赛亚书32:1-5，看哪，必有一王凭公义行政，必有首领借公平掌权，必有一人向避风所和避暴雨的隐秘处，又向河流在干旱之地，像大磐石的影子在疲乏之地。那能看的人眼不再昏迷，能听的人耳必得听闻，冒失人的心必明白知识，结巴人的舌必说话通快，愚顽人不再称为高明，吝啬人不再称为大方。还有15-17，等到圣灵从上浇灌我们，旷野就变为肥田，肥田看如树林。那时公平要居在旷野，公义要居在肥田，公义的果效必是平安，公义的效验必是平稳，直到永远。还有以赛亚书33:17-24，你的眼必见王的荣美，必见辽阔之地，你的心必思想那惊吓的事，自问说，祭树木的在哪里呢？凭供银的在哪里呢？属树楼的在哪里呢？你必不见那强暴的民，就是说话深奥，你不能明白，言语呢喃，你不能懂得的。你要看西安我们守圣洁的城，你的眼必见耶路撒冷为安静的居所，为不挪移的帐幕，橛子永不拔出，绳索一根也不折断。在那里，耶和华必显威严与我们同在，当作江河宽阔之地，其中必没有荡桨摇橹的船来往，也没有威武的船经过。因为耶和华是审判我们的，耶和华是给我们设律法的，耶和华是我们的王，他必拯救我们。你的缆索松开，不能栽稳桅杆，也不能扬起篷来。那时许多掳来的物被分了，瘸腿的把掠物夺去了，城内居民必不说我病了，其中居住的百姓罪孽都赦免了。那你读完这些以后，再去读那个最高潮的地方，就是在以赛亚书35，我们那时应该可以感受到我们的心向往神的国度都好像快跳出来。当你读完这些，你再去回去想那个
几百万那个奄奄一息的犹太人，他的瘦骨麒麟的面孔浮现在你面前的时候，那你会有完全不一样的感觉。所以无论是关于神要惩罚他的子民，这是在生命记二十八章里面的，或是要惩罚那些破坏他公义子民之人的预言，这是在生命记三十二章三十四到四十三节，或是关于他国度的应许，这是在生命记三十三章二十六到二十九节。我们知道一件事情，就是神一定会遵守他的诺言。那你也许会问说，在这里呢，为什么焦点集中在以东呢？就我刚刚提到以后，当提到一些经节，我们也许不很清楚以东人为什么这么想要消灭这个以色列人，为什么神对以东有特别的咒诅？这以后也许神就有办法给我们回答。那所以我们再回到我们这个主题，何谓主耶和华的日子？虽然在这几章经文中间，这个名词并没有出现，可是所有的圣经学者几乎都同意，这个报仇的日子就是指这个日子，就是报仇的日子，就是这个指这个主耶和华的日子。圣经偶会用这个名词来表示局部性的灾害，就是在历史上神会介入世间的事情来惩罚那些邪恶，来惩罚邪恶。所以在历史上的话，他会用这个来指一些已经发生过的事情。像你在约珥书第一章第十五节，他那里这么说：哀哉，耶和华的日子临近了，这日来到，好像毁灭从全能者来到。还有二章十一节：耶和华在他军旅前发声，他的队伍甚大，成就他命的是强盛者，因为耶和华的日子大而可畏，谁能当得起呢？其实约珥书的这里是描述那个可怕的蝗虫之灾。啊，接着他要在三章十四节，他要这么说：许多许多的人在断定谷，因为耶和华的日子临近断定谷。这很明显是提到那个世界末日的光景。同样，你看以赛亚书十三章第六节：你们要哀号，因为耶和华的日子临近了，这日来到，好像毁灭从全能者来到。那你如果看以赛亚书十三章十七节，他这怎么说呢？我必激动马代人来攻击他们。马代人不注重银子，也不喜爱金子。所以我们知道说，这个耶和华的日子是指局部性的将要发生的一些灾祸的事情。而如果看十三章第十一节：我必因邪恶刑罚世界，因罪孽刑罚恶人，使骄傲人的狂妄止息，制服强暴人的狂傲。我必使人比金金还少，使人比俄非纯金更少。我万军之耶和华在愤怒中发烈怒的日子，必使天震动，使地摇撼，离其本位。这个很明显是指这全世界性的神惩罚的日子。那同样，你如果看那个西番雅书的话，整本的西番雅书的话，它基本上它是讲那个耶和华日子应验两次，一次是指在主前586年耶路撒冷被毁的那个日子，那另外一次它是指那个世界末日的日子。所以主耶和华的日子的注重点呢，它注重点是什么呢？它是注重神对全世界的邪恶最终所施惩罚的时刻，特别是针对恶人所加诸义人的迫害。那这一件事情完成以后，说神惩罚了恶人以后，义人就能够进入神永乐的国度里面。那至于就是说对未来那个主耶和华的日子将在什么时候发生，有很多种看法，其中有三种是根据如果说有相信有千禧年的那种的观点来讲，它有三种，它基本上是这样，他们相信有千禧年，他们是这样分的。他说十字架以后是教会时代的开始，在基督来临前的三年半或是七年，因为算的人有不同的算法，就敌基督的时期完毕以后，基督的再临就是千禧年的开始，然后千禧年一千年结束以后，启示录二十章七到九节所描写的大最后的大征战就会发生。所以有三种看法，这是主耶和华的日子。第一种看法，他认为主耶和华的日子是主要是指那个撒旦迫害圣徒的三年半或是七年，这有不同的算看法，那一段时间是指那一段时间，三年半或是七年那一段时间。那第二个的看法是认为整个千禧年和最后的大战都包括在主耶和华的日子的一部分。他这个主要的根据是什么呢？
是根据彼得后书三章十到十二节。那第三种的看法认为主的日子是非常短的时间，最多只有几个月，就是在敌基督破坏神的子民的最后那段时间，或是破坏完毕以后，主的日子很快的来到，很快的过去以后，神永远的国度就会来临。可是它并不包括在神的国度的里面。至于那主耶和华日子到底是哪一个，这个比较详细的讨论需要在神学的课程里面去讨论。那我们这里这一门课就不去讨论这件事情了。